你有没有发现，平时爱吸烟的大叔啊，最近爬2层楼啊就喘不过气，还笑着说老了，正常现象。其实啊，这可能是肺在报警，不是简单的年纪大了。慢阻肺啊是一种以气流受限为特征的慢性呼吸道疾病，这种限制啊通常不可完全逆转，并且会随着时间推移啊逐渐加重。它主要包括2种情况：慢性支气管炎和肺气肿。慢性支气管炎啊是指支气管长期发炎，导致粘液分泌增多、咳嗽频繁；而肺气肿呢，则是肺部的气体交换结构遭到破坏，使得氧气难以进入血液，二氧化碳也难以排出体外。慢阻肺发生的机制啊，主要是长期吸入有害颗粒或气体，特别是吸烟烟雾中的化学物质，刺激气道和肺泡，引发慢性炎症。炎症呢，导致气道壁增厚，粘液分泌增加，纤毛功能受损，还破坏肺部的结构，降低弹性，最终造成气道狭窄和肺部过度充气。随着病情的发展，肺功能衰退，各气管因缺氧受影响。慢阻肺啊，主要是由于长期吸烟、空气污染、职业性粉尘暴露和反复呼吸道感染引起的。其中吸烟是最主要的原因，遗传因素，比如阿尔法1抗胰蛋白酶缺乏症，也会让肺部更容易受损。一开始可能只是感觉爬楼梯啊等活动喘不过气，病情恶化后啊，连日常的动作也会导致气促、咳嗽、咳痰也会加重，还可能伴有体重下降、食欲不振等全身的症状。如果未得到及时控制啊，慢阻肺可能引发肺源性心脏病、自发性气胸、肺部感染加重、呼吸道衰竭等一系列并发症。其中肺心病是由于长期缺氧导致肺功能压力升高，进而影响右心功能，表现为下肢浮肿、颈静脉怒张等症状。诊断慢阻肺需结合临床表现、肺功能检查及其他辅助检查。肺功能测试是确诊关键，通过测定用力呼吸容积和用力肺活量比值，判断是否有持续性气流受限。胸部影像学的检查，如 X 光片或 CT 扫描啊，可排除其他的肺部疾病，并观察肺气肿的程度。血氧饱和度检测和动脉血气分析能评估患者通气和换气功能是否正常。慢阻肺的治疗根据疾病的进展分为不同的阶段，每个阶段的目标和治疗方法有所区别。在早期阶段呢，主要侧重于生活方式的调整与预防措施，比如戒烟是减缓疾病进展的关键步骤。同时鼓励患者进行适量的体育锻炼，增强体质，并接种流感疫苗和肺炎球菌疫苗，以减少感染的风险。随着病情的发展呀，药物治疗变得尤为重要。常用的是支气管扩张剂，包括贝塔2受体激动剂和抗胆碱能药物。对于有慢性炎症的患者，可能使用吸入型糖皮质激素。在急性发作期啊，可能还需要使用抗生素和口服激素。除了药物治疗啊，一些重度的患者可能会考虑手术治疗，例如肺减容手术，可以通过切除病变严重的肺组织啊，来改善剩余健康肺组织的功能。肺移植啊，则是中末期肺疾病的最后选择，适用于极少数符合条件的患者。在治疗期间啊，患者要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家人要给予心理支持，帮助患者树立战胜疾病的信心。家庭养疗啊，对中重度缺氧患者尤为重要。康复训练如呼吸操、步行锻炼等有助于增强体质和改善呼吸功能。比如腹式呼吸啊，坐或站位，一手放胸前，一手放腹部。吸气时啊，尽量使用腹部膨胀；呼气时收缩腹部。步行锻炼则应根据个体体力选择合适的速度和距离。开始时啊，可在家人陪同下短途行走，逐渐增加步数和强度。这些活动啊，需循序渐进，避免过度劳累。预防慢阻肺，关键在于减少危险因素暴露，并提升肺功能。首要举措是戒烟，同时远离二手烟环境，避免烟草中有害物质损伤气道。日常啊，需做好防护，雾霾天佩戴口罩，减少接触粉尘、化学烟雾等污染物。定期接种流感疫苗与肺炎球菌疫苗，降低呼吸道感染风险。坚持适度运动，如散步、太极拳，配合缩唇呼吸训练，增强呼吸肌力量。饮食上多摄入富含维生素、蛋白质的食物，如吸烟时或长期接触有害气体者啊，建议每年进行肺功能的筛查，早发现早干预。